铁人又来电，还会再涨吗？轮动轮涨不一样哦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财经即时通，我是 Shana， 我们欢迎胡老师。Shana 好，各位同学大家好。钢铁股啊，最近的表现很亮眼，不过啊，因为美国的基建没有通过，这个利空消息会不会影响到我们的钢铁族群呢？这个钢铁股啊，其实当初它会大涨的这个原因啊，也是在基建，对不对？结果成也基建，败也基建。对，那这个钢铁股到底要该怎么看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哦。我们先看这个昨天最强的哦，最先涨停板的就是中钢构，对对对。那这个中钢构其实在之前最后一波就是由中钢构带上来的，可是那个中钢构啊，带完之后就整个一直休息，休息有够久的。是。所以这个目前为止，整个中钢构到底有没有机会再成为哦这个钢铁股的一个领头羊？我觉得好像没那么厉害。是。为什么这么讲哦？因为这一次它的这个反弹这个量哦，好像没有放出来。那我们现在看的是周线哦，哦，所以这个周线的量，如果你没有办法放大的话，除非啊，这几天哦把它补上去，否则的话，这个不太可能再往上，对，再往上去攻。也就是说，现在钢铁股会不太像以前，嗯，以前的钢铁股就是涨就大家一起涨，对，对不对？成交量也很多，对对对，大家一起来。可是现在的钢铁股，我可以跟投资朋友讲哦，它虽然啊，今天遇到这个利空哦，有些会拉回，但是其他会往上，是就变成轮动轮涨哦，所以反而这个轮动轮涨啊，对钢铁股而言哦，我觉得是反而是比较健康的，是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起涨会出现一个问题，大家很喜欢做当冲啊，哎，吸引资金流入，对，或是隔日冲，那反而造成它的短线上的筹码又开始凌乱，对，那反而不是个好事情。那你轮动轮涨有什么好处嘞？就是今天涨。明天诶下去了，休息一下，对不对？大家会怕，所以不敢去做当冲或隔日冲。是，诶，那筹码反而是比较稳定的。是，对对对。所以中钢构以目前来看的话，就是说短线上它就算震荡，我觉得它有点会开始慢慢的类似像这个航运股。是，而且休息一段，诶又在走，休息一段又在走，对，就是分阶梯式的往上走哦。所以这个地方应该还有一个反弹的行情啊。那再来就是中鸿。诶，老师，是中鸿它的线图看起来也是一直要往上攻嘞。对。不过它就是成交量太少，所以说比较难再往上。对，现在讲的对哦。其实哦，钢铁股现在就卡在一个问题哦，成交量的问题。所以这个成交量如果没有办法放出来，那尤其是中鸿，我其实每次解中鸿我也是蛮，应该是说对蛮苦恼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中鸿啊在之前哦，大家太多散户喜欢他了，是，然后呢又套了一大堆的人在这个地方，因此他每一次反弹这个到一个关卡的时候，他就会开始有卖压，对，就有卖压。所以我今天有写了一些空方的防守区，那就是一个解套卖压的地方哦，所以你要稍微去注意一下。因此这个中鸿如果啦在未来他有办法放量的话，可是我觉得放量很不简单，为什么？因为主力也不喜欢拿给散户做解套，是，所以他到这个大致上在48以上，就卖压就会越来越沉重，所以那个空方防守区要稍微看一下哦。那再就是大国钢，好，大国钢在这个地方也是算昨天比较强一点的哦。那大国钢它平常啊的量就不大哦，量少的时候很少啊，量大的时候又很大哦。是，像现在这种股票你要去操作的话，个难度会比较高一点。但是呢，相对的，哎，它的这个筹码会比较稳定，是，哎，所以未来还是有机会哦。所以我是觉得说，这个大国钢以这个目前的周线来看的话，哎，这个它的这个量啊，虽然不是非常的大，但是我说过它的比较特殊，就是它放量的时候突然啊、哦、冲上去就对，就很大，它就冲很多。可是它冲完之后一可能那个礼拜又要休息下来，所以这个操作上你自己要稍微去了解。那再来就是春元哦，那春元在这地方，在前面的简直说，它在这个下跌的过程当中，也没有什么量，那前面的量也还好，所以我反而觉得说，因为它离这个空方的防守区比较远，哎，它反而比较有机会，空间比较大。对，就是大家不去注意之前，老实说之前不是现在，就是之前大家比较不注意的个股，哦，反而有机会。它会出现比较涨势比较强一点，是。那反而之前就是前一波哦，大家在注意的这些钢铁股的话，反而它涨势就比较没有那么强。为什么？因为会遇到解套卖压，是。哦，尤其是在年底这时候啊，最容易出现解套会卖压。为什么？因为过年了嘛。对，要过年了，大家想把股票换钞票
哦，所以就会遇到这个问题哦。所以在年底之前，一直到农历年前哦，这一段时间是哦，在操作股票要记得解套卖压将是你最大的阻碍哦。所以怎么去挑选股票还是非常的重要哦。那我们今天就跟各位同学分享到这边哦。想了解更多财经资讯，记得加入老师的 LINE 跟 Telegram 财经即时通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